小 S 大陆节目不二级就下架，他报主持费太贵。2018年7月20日10点17分钟时，电子报卢怡秀美综合报道。小 S 蔡康永在大陆合体主持的网路节目真相吧花花万物才不二级就遭到广电总局关切，惨遭下架。外界普遍认为是因节目尺度太大，不服先前颁布的言论符合共产主义。可资深媒体人许胜梅近日上节目，却认为节目植入太严重，主持人广告费用太高都有关。许胜梅近日在节目54新观点聊及小 S 与蔡康永节目才播出两集就被下架的原因，爆料小 S 主持费一集高达100万人民币，约480万台币，为了收支平衡，节目不得不有许多植入，让节目看来宛如购物频道，恐怕也因此不服大陆广电总局先前颁布的命令。不过许胜梅与主持人陈斐娟也分析，由于现在正值暑假期间，节目的播出会让许多青少年看到，因此也许过了暑假后规定就改了。未来还想看到小 S 与蔡康永也不是不可能。